姐，这是嘛馅儿的？各种馅儿，五种馅儿，红果、草莓、菠萝、蓝莓都馅儿。哦，大家好，我是姐姐，今儿个我来到了平山道这边，带大家去打卡一家老字号糕根。走起，带大家去看一看，带大家去尝一尝。走起，就是这家店芝兰仔糕根，他家糕根有五种口味，3.5一块儿。他家还有茄糕，哦，还有绿豆糕。天津市河西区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项目芝兰仔糕根制作技艺。7块。好嘞。天津银行收款7元。钱付过去了，姐姐，谢谢您。好嘞。这是红果馅儿的糕根，看看这馅儿，耐人吧？嗯，还是老味道。尤其是他家这面子啊，这面子的口感呢，不仅仅是油圆，是油圆之中的带有点筋道的口感。这面子主料是大米面，然后辅以适量的江米面。哎，你要是光是大米面，如果比较干的话，就会掉面，而且呢，就是如果这大米面油性比较多，哎，它就比较黏。加点江米面能够平衡这个口感，不粘牙不掉面。这红果馅啊，酸酸甜甜的，能够感觉到有一点点这个细微的这个红果的这个果肉，红果馅还可以，味道的确挺不错的。如果这个馅料里面的果肉再多点会更好。下面咱们来尝尝他家这豆沙馅的糕根，看一下这馅儿。小的时候在沈庄子，哎，那个时候我妈妈就是哎老给我买芝兰仔的糕根，那个时候我还倍儿小，因为我也忘了我第一回吃他家糕根是什么时候了。然后前些天呢，我就问老娘，然后老娘跟我说应该是90年左右我第一回吃他家糕根，那时候我还倍儿小呢，哈哈哈。看一下他家的豆沙馅儿，他家的豆沙馅儿，哎，看得挺不错的，能够看到这个细微的这个颗粒。芝兰仔糕根呢倍儿有名，始于1928年，被誉为天津四绝之一。他们家这糕根呢倍儿讲究的就是这面子，哎，大米面跟这江米面的比例很关键，还有制作的工序。这糕根的工序呢得有10几道工序。嗯，他家这豆沙馅儿啊味儿还真不错，这个红豆的这个香味呢很浓郁，这甜感呢并不会突兀，就是带一点甜丝丝的这个甜，后口有一点点这个桂花的香味。他家这糕根呢总体来说就是这个面子特别讲究，馅料呢，哎，相对来说我觉得他们家这豆沙馅儿，哎，更好吃。一个呢是自个儿求的豆馅儿，二一个呢它不会很甜，红豆香很浓郁，然后这个甜感呢就是丝丝的甜，哎，刚好恰到好处，带有一点点的桂花香。您了觉得他们家的味道如何呢？如果您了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留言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爱你哟，棒棒的。